Hello，大家晚上好啊！又来到了8点半的直播。今天呢是大年初五，那我们在这里呢也是祝大家新年快乐，祝大家新年快乐，身体健康啊！在2025年赚得钵满钵满的啊！还有俗一点，恭喜发财，恭喜发财啊！那今天呢，是一个非常喜庆的日子啊，但是这里呢我也是看到了一些东西啊，尤其是在过去的一个星期，这个市况呢非常的波动啊，我们也没有发生，我们也不知道啊，有一件这样的事情发生啊，就是 DeepSeek 的公布啊，美国的很多股票都好像股灾一样跌了很多很多啊，那所以今天我们也是看到了一些观点，想在这里呢分享给大家啊。也是在这里提醒啊，在2025年可能会有一些东西是需要我们注意的。那今天呢，我们的直播也分成了几个内容，我们也可以看一下。没有那个开始之前有些同学跟我们来做个拜年，对吧？我们好玩一点，好不好？今天我们讲的内容比较serious 啊，比较严峻，也比较这个所以我们要加一点，还是新年嘛，加一点喜悦的气氛啊 ，make it fun 啊，好玩一点啊。大家能不能猜一下，我们是用人工智能画了这4个人啊 ，Rich 和我是自己的我们用人工智能画了这4个人，你猜一下这4个是谁？看看画的像不像啊？如果你更加厉害的，还能告诉我你能看出来这是用哪一个人工智能画的那拿到全部满分的那我们有奖励，好不好？OK 所以给大家10秒钟时间写一下那当然了，刚才 Rich 讲到，就是我们今天的内容还是准备了蛮多的其实第一个DeepSeek 我们知道上个周末的时候 DeepSeek 是发布了 R1 R1 这个版本引起了差不多过去1个星期你是逃不开这个 DeepSeek 的新闻的，无论是看新闻社交媒体啦 YouTube 啦都是很多很多的新闻如果你想听一听我们2个的看法因为其他的人真的是太多的看法了你想听一听我们对 DeepSeek 的看法的话可以写 A 这个因为时间有限嘛，对不对如果你是想听多点 DeepSeek 对于我们的生活啦、经济的影响呢，你可以写一下如果你是说DeepSeek 对股票的影响，也可以写一下那我们知道从哪一个方向可以讲多点给大家听要不然的话这个 DeepSeek 一个 topic 都可以讲上5个小时、6个小时都可以我们是做了大量的研究的第二个呢好多人来问我 NVIDIA 能买吗？要不要捞底尤其是在过去跌了这么多，对现在看上去很便宜，对，那他们就问，现在能不能捞底呢？当然除了 NVIDIA， 其实还有一些姐妹股当然包括台积电，也包括那些半导体的股票那其实也是同一类，只不过呢，我就拿了一个最热门的，对，就是 NVIDIA。对，其实 NVIDIA 涨，其他的应该也涨的，NVIDIA 跌了，其他应该也跌的所以我们就这个用一个最具代表性的 NVIDIA如果你想听多一点 NVIDIA 到底能不能捞底呢那我们也可以已经准备了一点C 有人已经说 C 了关税我加了一个字叫关税战这个特朗普是2月1号正式的给加拿大和墨西哥加了25%的关税从而马上还有中国的10%马上加拿大和墨西哥墨西哥说一定会retaliate 会报复，加拿大也是马上给美国的这个进口的东西加了25%的关税所以这个是一个这个不是贸易了是关税战中国也说它会有大的相对的报复的措施出来，对吧？所以这个贸易战带来的种种的危和机永远是危机都是一起的危和机，想听多一点的话可以打个 C， 我们根据大家的要求来讲多一点，好吧？那也是一样够1000人的话大家来拜个年，这么有价值的直播
分享出去够1000人的话我会我们两个看你们是想知道哪一个股票最多人选的股票，我们会选一个股票来那如果是中概股、港股的我来回答，如果是美股的 Rich 来回答。我们在我们的研究方面也是这样分工的所以呢，大家如果想听一个具体的股票的看法的话，够1000人，好吧？这样把今天的直播分享出去，叫多点朋友来到不同的群组、不同的平台叫多点人来。OK， 好，那事不宜迟，我们看看哪一个多好像是ABC 都有了看看有没有人猜到是哪一个？那4个人是哪一个？4个人有没有猜过那不要紧，有人说猜不到不像吧？这4个人不像那留着吧，不是有人说 Midjourney， 不是 Midjourney，OK。500人don't be greedy 500人的这个我们以前都有1200。那我们讲半只股票就好了。半只股票就讲到一半OK，500人就讲到一半也可以好那既然大家猜不到闪灵，什么闪灵？我不知道有这个 AI 叫闪灵那不是。有人说 DeepSeek， 也不是 DeepSeek OK， 那不要紧了，那4个人也那4个小人物没有人猜到，对，算了那其实那4个人应该很像吧，没有人也不是阿里的那一个什么文阿里那个什么文OK， 黄仁勋Zuckerberg OK， 那有2个是对的OK， 非常好 OK， 那我们事不宜迟讲点正经的了那 Rich 说没有人猜到看到DeepSeek 的阿温你错啦，我们当然那个是拍那个 YouTube 视频的时候 YouTube 那个Rich 去了度假，去了北海道度假，所以他真的不知道我们是看到了 OK 所以告诉大家我们在3个星期前拍摄这一个 YouTube 的时候已经看到了，而且我们里面也讲到了中国的人工智能是追得非常紧也是提名讲到了 DeepSeek 当时还是 Version 3和 Version 2我们有讲到的但是呢我不是在这里炫耀我们一早就看到了怎么样了，对吧？我们想带出一点大家如果有兴趣看回这一个我们是花了好多心思做了大量的研究才拍摄的这个 YouTube 视频的话，你可能看第一次的时候觉得OK 了，我看过下面的留言大家其实很少人看到重点都没看到我们想带出的一个重点就是这一个AI 给我们生活带来的工作上的事情经济上的整体的社会人类的改变是大的不得了，而且这个大的不得了的改变是比我们想象中要快大家一会儿之后有时间的话可以再看回我们这一个 YouTube 视频我们看到的留言大多数人我都没看到一个是get 到这一点就是收到这一点，对吧？那当然了，里面我们也讲到，特别是我们之后工作会怎么样有很多人觉得包括有些人不相信有些人是想象不到是正常的因为当你看到的时候已经太晚了，大多数的人是在他们的工作消失之后才看到来了，已经来了。就像我们后知后觉我们那里面也讲到 Nokia 的 CEO 那个哭的那个照片，我没做错事情但是我们工作我们的公司不见了 fail 了，对吧？大多数的人是看不到这一个很大的改变的来临的那当然呢，也有些网友来问了，可不可以举一点 AI 的应用的实际的例子还有一个就说我看不到我的工作怎么能被取代那我个人觉得有些工作会留下来给人去做的比如说帮我按摩的那一个，我不想机器人帮我按摩，我希望那个是真的人帮我按摩，对不对是个这个人人与人之间的，对吧？那但是最重要的我一会再讲到那一点，对吧？80%的工作会消失掉首先这个很快1-2年之内，只要现在的技术已经达到了，只要审批的工作
这个通过了，对吧？现在中国跟美国在比赛啊，美国也要快，不能给中国先做，中国也要快，不能给美国先做。以前还要慢慢的等待啦，要被 AI 慢慢的取代了之后怎么办呢？我们在那个 YouTube 视频里面也成功的讲到了，中国跟美国在 AI 的竞赛，谁都不能够落后，所以在这个时候，大家宁愿让这个职业失业率上去，让这些职业给AI 替代，也要赶在前面啊。所以呢，无人驾驶会使到网约车啦、taxi driver 啦、truck driver 啦、旅游巴的司机啦，他们会失业啊。公共汽车的 bus driver 会失业。接下来的警察香港警察经常要招募警察，招不到人，以后不用烦了。有这个 RoboCop 机械人的警察来了，机械人警察不怕死，对不对？很勇敢不会贪污腐败这个不用休息所以呢 RoboCop 是还是可以铁面无私的所以这个也是香港这是香港难以想象的，就是说现在已经在考虑立法，以后抄牌gift ticket 你这些 parking ticket 的警察是用 AI 来自动抄牌 ，OK？ 那现在中国大陆已经是实现了，摄像头一拍，你有违例一拍就直接的发短信给你收款了所以这个有那些美国讲的故事新疆有什么forced labor。不用啦，那美国人想象出来的，不用啦。现在新疆的棉花都是无人机在种的，不用人家去耕田了。你说我做农民，我的工作不会被取代 ？Sorry， 农民也会被取代。OK， 现在春联晚会的跳舞的那个当然他们会放一些美女在跳舞，放一些机械人在跳舞。其实机械人也可以跳舞了。对吧？律师，你说，哎呀，高等职业律师也会被26秒钟就能完成92分钟的律师的工作。你知道一个小时律师收多少钱吗？7500港元，在香港律师，那我能省下1个半小时的工作，我肯定要求那个律师楼用AI 来帮我做事情，对不对？还有律师可以出庭打官司法官会对一个 AI 的律师已经在发生了还有 Elon Musk 肯定的 Elon Musk 最喜欢是炒人的，把人家炒掉降低成本的特斯拉下面很多很多的机械人会首先的取代特斯拉的员工。医生呢？医生现在 AI 的医生可以几十秒读完一个医生一辈子学的东西，判断的判诊要比普通的医生还要厉害还有外卖送外卖物流那些不用等了，马上现在已经在发生了好了，你说哎呀我那个工作就是不会被取代的，好了，你想想看，80%的人没有工作了，去抢你的饭碗了，那剩下来的一个饭碗5个人抢，卷不卷？你告诉我卷不卷，对不对？这个你什么法律啦，什么保障啦，这个就是这么卷这个叫market 这个 economics市场经济学，5个人抢一份工作，你不卷，4个人会抢你的饭碗，是不是所以大家真的要有这个危机感如果大家可以帮我summarize 总结一下的话，我给大家这一个我的看法我们5年后怎么赚钱，有没有工作，我真的看不到，我真的不知道 OK 所以我们重点来了最重要的就是在可以赚到钱的时候赚多一点赚多一点钱之后没有工作了，有没有福利，有没有最低收入，有没有政府这个养我们，有那就阿弥陀佛哈利路亚，没有也不要靠政府也不要靠你的子女，因为你们的子女都不知道怎么赚钱，对吧？可能还要老爹老妈有一点存下来的钱一起过冬
啊，所以这个真的是很危机感的啊，能赚钱就赚多点啊，无论是工作能赚钱，或者是股票市场能赚钱，所以今天我们还是特意的啊，叫 Rich 起码不要在股票市场输掉冤枉钱。一会儿 Rich 给大家会讲讲如何可以避免在股票市场输掉冤枉钱，好吧？真的是很严峻了 ，urgent urgent urgent 啊！重要的事情讲3次 ，urgent 中文什么？帮我写一下，好吧 ？OK， 那我再举个例子啊，以前你会打仗的人很厉害，对吧？冷兵器时代啊，在日本武士啊 ，samurai 武士是一个高级阶层啊，基本上主攻下来就是 samurai， 就是武士啊。现在第一个出卖武士的啊，我们这个就是日本的明治天皇。明治天皇的时候，如果大家有读历史的话，帮他复位的那些武士是给他第一个不是开刀，第一个开枪的啊，全部后来是杀死掉的啊。后来 Tom Cruise 拍过一套戏叫《The Last Samurai》，最后一个武士啊。但是这个不是洋人了啊，Hollywood 把它变成洋人了。真正的那个武士，那有一个像在那里，我忘了他叫什么名字的 ，OK 啊，结果就没了啊。还有现在画一个 AI 的图啊，关二哥和张三弟啊。没工作了，对吧？以前主公他们能打仗啊，养着他们，现在主公都没饭碗给他们了，他们要去帮人家打工了，对吧？这个当然是 AI 做出来的啊，所以呢，真的政府都不会养着我们的啊，我们要自己靠自己，及早的来想啊。那当然坏消息一定要跟好消息一起来的啊，而到底是我们是被替代的，还是我们赚钱的？这是根据你的选择，我们每一个人的选择啊。所以呢，我特地的为大家，这是之前写的啊，我再提醒大家一下，这个课程还在，免费的课程还在。我在去年年底已经跟大家说了，剩下来的1%的人会赚好多的钱 ，OK？ 但是你要改变你的思维。第一个要有这个危机感，第二个要顺势把握这个趋势。AI 这个科技的发展是越来越快啊，越来越快，我们要赶快的。我做这个课程之后，我马上跟我的公司的同事说，我们要 all in AI， 我们要 all in AI， 我们的目标就是在半年内要把这个 AI 的代理取代我这个七爸爸。所以我给自己半年的时间，之后 AI 要取代我，我们在全力的朝那个方向走。所以我们最近看 AI 看得这么准我们可以在整个 AI DeepSeek R1 发出来之前3个星期就讲到 DeepSeek 的东西出来。当然我们不知道它叫 R1， 对吧？但是我们看到这个趋势。就是因为我们已经在 all in AI， 我自己每天早上6点钟起来就是学 AI 所以大家一定要改变你的思维所以在这45分钟的免费课程里面免费的不是卖你课程免费的课程里面，你起码去听一听，如果听过的话再听一听5个非常关键的，我们要改变工业年代我们的教育制度给我们的惯性思维，有5个关键的那个 paradigm shift 典范转移 paradigm shift， 大家真的有时间去听一下不过不要现在我们现在这个直播还没有结束那好了，大家这个星期走不了这一定逃不了这个 DeepSeek 的种种的内容，对吧？大家对 DeepSeek 有什么想问的，也可以我们来互动一下互动一下的话，看看我们的意见是怎么样的那大家可以，你想知道什么，可以在留言区写一下Rich 有没有补充？没有，我的补充待会再说。OK， 那最主要我本来想给大家5秒钟时间写一下，你对 DeepSeek 有什么想问的，有什么疑问的想问我们的那我个人如果大家没有什么问题DeepSeek 可以在自己电脑 compile 吗？可以可以只要你的电脑可以够快可以它的代码是可以下载的嘛，对不对？OK 如果你懂的话可以
我们也知道可以啊，因为帮我们做那个AI 的人那个人问过我要不要下载他的代码，我们自己来搞。我说算了吧，我的电脑不够快，还是放在上面吧，对吧 ？OK， 那好了，所以是可以的那我回到了 DeepSeek 外面你要看 DeepSeek 的新闻的话，看一整天24小时都来不及，24小时之后又有新的东西要 update 了，对吧？这个变化太快了，所以我们要聚焦在有价值的信息这个要不然的话我们会 drowning 在这个沉溺就是这个 drowning 在这个迷失在这个资讯泛滥的汪洋大海里面资讯海洋里面那我们要看什么呢？我总结一样东西有人说，哎呀 ，DeepSeek 啦，美国人最厉害就是这个国防安全啦，我们用了 DeepSeek 私营给中国政府拿去啦，不到2天Microsoft 一边说DeepSeek 有没有抄我们的 OpenAI 另外一边已经把 DeepSeek 放到他的 server 上了，说你们来我们这里，我们的 Microsoft 云端可以用Amazon 说我也可以用对吧？所以呢还有OpenAI 说本来要收费的，现在说我也开源了，我也免费用给大家用了，开源了所以给大家看到一点就是这个 DeepSeek 给 AI 的一个影响不比2年前的 ChatGPT 的出现给 AI 的影响，对吧？当时 ChatGPT 给 AI 的影响，给NVIDIA 的股票的影响，给整个股票市场的影响是巨大的。这一次的 DeepSeek 也是巨大的，只是这个方向会改变对股票的影响，一会 Rich 会给大家讲多一点。OK， 哇，800多个人了，还差一点点，我们又够1000人可以讲一个公司一个股票了所以呢，大家留着记着留着 ，OK。那我讲回所以这个普及化会开始，而且我们刚才有讲过的 AI 对我们生活带来的工作带来的改变，现在是加速度的改变了。以前我们可能预计1年后发生的东西，现在可能是3个月后这个加速的改变是几倍几何式的上涨的。这次最大的改变是什么？比如说以前我要开发个大语言模型，不用想了，几千万几百万，对不对？几百亿不用想了现在不要紧DeepSeek 的所有的代码已经有了，我把它下载下来，只要有人懂得怎么进去fine tuning 已经可以了之后它也有下一代的，对吧？ DeepSeek 也有阿里也有 Meta 也有那现在 ChatGPT 也要 open 了，对不对下一个可能百度也要 open 了所以所有的这些都要 open 的，不 open 的话这个竞争不过人家了，对吧？所有的都是免费的代码，免费的拿了所以这个就是把这个 Pandora Box 这个潘多拉的盒子打开了，是谁都可以去这个参与 AI 的竞赛了，而这个参与竞赛的入场门票现在是白菜价了。以前是什么？以前是核武这个研发不起，现在每一个人都可以下载买一台 server， 自己可以请一个懂的人可以搞了我们也有一个人在搞了所以这个普及化，以前觉得还有5年的时间，现在可能只有半年了6个月了所以大家真的今天还是那一点 urgency这个seriousness 和 urgency OK 这个中文不知道怎么麻烦大家这个翻译一下那所以呢我们工作能赚钱的赶快赚刚才那个45分钟的免费的那一个视频里面有讲过，要在工作里面赚更多的钱，而不是被淘汰，5个关键的思维的改变所以大家有时间可以看一下。另外一方面我们股票市场能赚钱就赚一点点就赚一点点，赚多一点点就赚多一点点，当然不要输钱，不要赔钱所以我们也是在不断的在这个研究这个 DeepSeek 也好 AI 也好，现在是美国和中国 AI 竞赛这个是竞赛，有竞赛是好事情 OK， 他们之间的制裁啦对骂啦这个搞来搞去的越多的话，机会就越大
OK，当然有些是不太好的啊，这个比如说啊，台积电要加关税了啊，晶片的关税了，那跟这个台积电肯定有问题的啊，不给 NVIDIA 的晶片卖给中国了，那对 NVIDIA 肯定是不好的，但是另外一方面，它是制造了一个vacuum， 一个空的市场，让中国的企业去发展他们自身的 AI 的生产的产业链。哦，够1000人了啊！大家可以想定一会儿要讲哪一个股票了啊。所以呢，我在这个 YouTube 的视频出了之后，我们在内部的 GMT 已经跟大家可以见证在1月24号的时候已经跟大家说了12年美国和中国的 AI 竞赛，这是我们投资的焦点。其他的都可以，利息也不会跌太多，对吧？都不是太好，所以关键的亮点就是在 AI 那我个人是看中概股这个 Rich 帮GMT 同学看美股的我看的中概股，我觉得是有机会追落后，因为它的股价到现在为止没有怎么涨过，白菜价打折扣，结果不到1个星期。短短1个星期内，对吧？星期五有一点调整但是我觉得明天港股一开市之后，应该也会这个往上的那个方面去涨的星期五有调整，是因为2月1号这个特朗普的关税也牵涉到中国还有呢就是 DeepSeek 出来之后，有可能美国会针对中国的 AI 或者中国的那个这个科技有更大的制裁但是这个阻止不了中国的 AI 的发展所以作为一个长线投资者的话反而是个机会 OK 但是呢还是那一点这个不懂股票的话就不要乱买 OK 不懂股票虽然我讲的那些股票涨的机会还是多过跌的股票多的机会跌的机会对吧？但是呢你不懂得下车，上了车不懂得下车，到最后撞车的话，意外的话那就麻烦了所以这个是 Rich 的年轻的时候当时现在也很年轻，现在很年轻更年轻的时候更年轻的时候因为他3月份要考车牌了我等他没有车牌之前还可以用这张照片，对吧？车子不危险但是呢，你没有车牌去买很危险，这也是为什么我建议大家真的是不懂股票的话不要买不要输冤枉钱，但是真正的还是要学会怎么样的话，这个股票市场里面会赚好多的钱给大家讲多一个故事，这一次的 DeepSeek 的那个梁什么文这个人他是从8万块还是80万8万块炒股票炒到4个多亿8万块炒到400多个亿，就是用全自动的量化交易。我们一看，这就是 Rich 所教的技术分析所以我们现在也在研究用它研发出来用出来的 DeepSeek 怎么再配合上 Rich 的那个技术分析，可以做到自动的交易这个姓梁的那个人可以8万块炒股票炒到搞一个 AI 出来，是震撼全世界，对吧？所以这个投资还是要学的学了之后有很多那 Rich 我讲了好多了，你看看。那一开始呢，我还是先问一下各位刚才有投票 B 的或者是刚才看到1000人的那个问题我看到很多人问 NVIDIA 对不对？那接下来我也是事先的准备了一些关于 NVIDIA 我的一些看法那在这里先暂停一下，在现在星期五收市了之后，你们觉得 NVIDIA 现在能捞底吗？你觉得可以捞的你就可以写在留言区里面能如果你是觉得它之后可能还会继续跌的那你就可能写不能捞底那我也可以看一下各位观众朋友们你们是觉得现在 NVIDIA 的市况那到底能不能捞底呢我也讲一下我们一会解答大家的问题的那一只股票NVIDIA 不算因为我们 NVIDIA 已经准备好了所以大家还可以继续问，我看有什么小米了、和赛了、百度了、台积电了 OK 有人说110块可以捞有人说119块 OK 那具体的价格我就先不说了这个我也没有看的这么详细。我一开始呢想给大家讲的是我为什么
在过去几个月里面，如果你们有印象的话啊，尤其是 GMP 的同学，你会记得我讲的一句话，就是 NVIDIA 或者是半导体的股票，其实在过去的半年多里面已经是落后于大盘。那好了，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为什么当时候我会有这样的一个判断，而我们现在再来回看的话啊，你会发现 NVIDIA 在6月份的时候啊，它是出现了一次 bearish engulfing 啊，这个是一个穿头破脚。那如果你记得什么是穿头破脚的话啊，我记得之前有一次在我们的直播当中，我也有分享过啊，这个信号是什么？其实就是一个转势的信号啊。那这里呢，我也很快的补充一下啊，它其实是由2个 K 线组成在一起的啊。第一个 K 线就是一个涨的信号啊，涨的 K 线，然后第2个 K 线呢是它开市的时候是高开的，结果它在盘中的时候啊是逆转下跌，而收市价呢是跌破了前一天的开市价啊，所以呢就会形成了一个好像第2天的那个 K 线是比第1天大，然后第2天的 K 线是一个红色，第1天是绿色啊，所以呢这个是一个，如果你在高位看到了穿头破脚，这个是一个转势的信号啊。那一开始我在 GMP 里面是在6月份的时候啊，你可以看一下这张 slide 啊，这个 PPT 其实呢是我在6月中的时候6月21号6月21号啊，当时候我看到了市场上面不只是 NVIDIA 啊，包括啊，我记得当时候有一系列的半导体的股票啊，它都有出现这个信号。那这个其实是一个值得我们注意的一个警惕的信号，现在是一个大概率可能会出现一个转势的信号啊，再加上其他的信号出现啊，加在一起啊，让我就觉得啊是需要警惕了啊。所以呢，你可以看到啊，这个是 NVIDIA 的股价图，我们可以看一下从6月份到现在到底出现了多少次的穿头破脚呢？啊，那这里是6月份到现在其实是出现了5次啊，包括在上个星期 DeepSeek 的那个事件出现之前，其实 NVIDIA 的那天啊，星期5也是出现了一次穿头破脚啊，所以你可以看到啊，有时候信号出现，我们是需要非常警惕，而关键是我们要学会怎么样去阅读这些图表的信息带给我们的一些资料啊、资讯啊。而这个也是为什么我在过去的几个月啊，我都一直说到啊 ，NVIDIA 啊，它现在不再是一个强势的股票啊，这个是我看到的第一个信号啊。不知道各位观众朋友们，你们有没有收到价值呢？啊，那接下来我再来分享第2个技术分析的信号啊，我为什么会判断这个其实并不是啊，又或者是回答刚才那个问题，到底现在能不能捞底呢？啊，我至少对我而言，我会是非常保守的啊。而如果对我来说现在的市况啊，第一我会非常保守，第2啊，我觉得在现在有其他更好的选择啊，第3啊，在之前我也说过 ，NVIDIA 它不再是一个强势的股票啊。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信号啊。好，那我们进入到下一个信号之前呢，我们来做一个小测试啊。那以下这里呢有4幅的图表你们可以看一下这4幅图表当中你可以看到有什么信号呢？如果你看到什么信号，都可以写在这个留言区里面我们来互动的来讨论一下。那这4个图表呢其实是在我今天看到的，然后截图下来，这4个指数呢分别是纳斯达克的 QQQ 然后是S&P 500的 ETF， 然后呢，还有下面的2个是 Dow Jones 和 IWM 就是罗素2000的 ETF 那我是看到了一些信号，而在这里呢，也跟大家做一个互动，做一个小测试，看一下各位有没有听到或者是记住我刚才教的一些内容。来留言区写一下互动点。AC what's AC？他可能在看你一开始的，对，一开始OK。没有看到吗？没有这么被动的你们看直播很被动要做点动脑袋的那个活动对，而这个关键就再说一次，就是
你只有能够看到这些趋势之后，你才能够我就说了，穿头破脚是。OK 有人说非常好啊，bearish 什么？是 engulfing。bearish engulfing。那我们可以看到4个指数当中，其实有3个指数分别是 QQQ 左上角的是 QQQ，右上角的是 S&P 500的，然后下面左下角那个是 Dow Jones。你可以看到有3个指数现在都在一个阻力的区间，并且是出现了一个穿头破脚所以在现在并不是说我现在是看跌，而我们如果就这样看技术分析的信号的话概率上来说，大概率它可能是需要经历一定的调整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是非常保守的当然也另外有个同学说的非常好 ，all can't break resistance 你可以看到，其实现在他们也正在一个阻力的关口，而并没有能够突破成功甚至是出现了刚才我说到的穿头破脚的一个转折信号。OK，very good 好，那我们接下来呢就来讲一下第2个我看到的一个信号。那这里呢要先讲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就是我们要寻找能够跑赢大势的股票，那些强势股其实他们都有一个特征，就是他们可能在大势在调整的时候能够逆势上涨，并且呢当大势调整完成的时候，他们是能够早于大盘创新高，甚至是突破的。那我拿以下这个股票，这个是 Palantir 作为一个例子。那在去年的2024年的时候，7月份到8月份当时候呢是在市场调整的时候，但是你可以看一下下面这幅图表 ，Palantir 在8月份的时候，当大势还在调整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它是率先的比大盘创新高，更早的破新高，并且当大盘在随后的10月份的时候，它才正式破新高的时候你可以看到 Palantir 它已经是to the moon， 已经像火箭一样往上涨了所以由此可见强势股它就有一个这样的特征。那为什么会这样呢我们可以逆向的思考一下那假设我们现在是一个基金经理，而在大势调整的时候，我拿着一堆现金，我要去买货了。那我会买一些股票，对不对我们作为一个基金经理我们是这样去想我们在市场调整的时候会去买货，为什么？不然的话，这个市场涨上去了，那些股票都不便宜了所以呢，在市场调整的时候他们会看到一些他们会买一些他们认为有机会的股票可能是这些股票它有很好的基本面，或者是他们知道一些市场上面现在普遍的大众还不知道的一些东西所以他们会先一步的把他们的钱放进去。那我们散户呢，就把这些钱叫做聪明钱所以呢，你会看到，为什么在市场调整的时候，甚至是还在跌的时候，有一些股票它是相对比较抗跌，甚至是能够逆势上涨呢？其实就是有一些聪明钱他们非常有信心就算市场在调整的时候，他们就也要买这个股票所以从这里呢，也是一些我们看到大户在偷偷买一些强势股的蛛丝马迹所以这个信号我希望你们是能够记住的。OK， 好了，那我讲了这么多的内容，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下 NVIDIA 你可以看一下 NVIDIA 呢，自从半年前已经是表现得非常落后，它不再是拥有了一个强势股的特征那其实更早一点刚才我在6月份的时候已经讲过 NVIDIA 出现了一个穿头破脚，其实在那时候开始呢，已经不再强势了。好了，我们再来看一下它最近的一个表现，你可以发现最近呢 S&P 500是能够突破前面8月份的那个新高，然后是有一个一浪高于一浪的一个涨幅。但是如果我们再来看一下 NVIDIA 的话，你会发现它的涨势是要弱于大盘，并且呢它也是比大盘更晚的突破新高甚至是你可以看到最近只是一个横向调整的一个格局那为什么会这样呢也就是说明在这一段过程当中那些聪明钱他们可能已经不在这个股票里面了，他们可能
流到了其他的股票里面啊，比如说就像刚才的 Plintia， 你可以看到一个是像火箭一样往上涨的啊，一个就好像有一个很闷很 boring 的一个横向的整固，涨了一点又有一个回调，涨了一点又有一个回调，看似要突破又有一个回调啊，所以你可以看到 NVIDIA 它现在就是一个这样的表现，它已经不再是一个强势股，而这个也是在过去我在 GMT 里面有不断的提到的一个我看到的一个信号。会不会现在是个 Stage 3啊？非常好啊。那接下来呢，我就要讲一下下一个我看到的一个信号，就是像你刚才讲到的NVIDIA 现在我有上课啊，我有上 Rich 的课啊，这个是 Rich 的课里面学到的。NVIDIA 现在呢，其实已经是在一个我们叫做 Stage 3第3阶段的一个股票那我们要关注的是哪些股票呢？就是在第2个阶段，它的股价是能够大涨小回的一个格局，而并不是第3个阶段那我们先来讲一下它背后的原理那为什么我们要关注的是第2阶段呢？因为在这个时候在一开始可能有一些聪明钱进去了这些股票，然后他们在这个过程当中不断的去购买这个股票我就拿 NVIDIA 2023年到2024年的上半年作为一个例子，你可以看到NVIDIA 的股价是能够一直往上涨的，就算出现回调，它只是一点点的回调，不会出现很大的一个调整。那这代表什么呢？就代表着我非常看好这个股票它涨的时候它没涨的时候我就一直买涨上去了，出现回调的时候我不愿意放售出去，而它是能够维持这个格局一直大涨小回的。但是到了第3个阶段，你会发现它的波幅开始扩大了。什么是波幅扩大？你会看到它的跌幅开始比以往更加的大。那也代表什么呢？就是在早期的时候，那些聪明钱他们买了股票之后可能他们觉得赚够了，或者是这个股票的升值潜力已经差不多了，他们就在这个高位的时候把他们之前很早期买的股票套现出去，而随着卖压出现的越来越多，这个波幅呢也就会越来越大。其实我觉得这个 Rich 的这个1、2、3、4个阶段的股票，我也是从他那里学到的是恍然大悟这个非常paradigm shift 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因为大多数的散户被割韭菜了，是割的什么？在第2个阶段的时候，他们没有看到第2阶段涨了一点点了，获利离场了，结果是追不回来了。大家有没有试过卖出去的股票一直涨就追不回来了如果你看到 Stage 2第2阶段的话，那你就要这个忍一忍啦。当然 Rich 有其他的招数，什么趁弱势卖出，比如趁强势卖出等等，对吧？到了散户被高追套住的，就是到了第3个阶段的时候，这个时候聪明钱之前买的人已经在他们还要创造一些好像是好的基本因素啦、新闻啦、comments 或者大行的分析啦使到散户去追的时候，他们慢慢的套出来了，对吧？所以这个时候也没跌，因为他们还在制造这个假象，好像哎呀回调啦回调要 dollar cost averaging 啦，要buy on dip 啦等等。这个时候正好是散户被跑进去圈进去套住的时候，而这些聪明钱走掉的时候这就为什么解释了好多人这个跌了又不舍得走，结果之后就 Stage 4一直很长的这个第4阶段跌下来所以我这个第4个阶段上了 Rich 的课之后是这个改变了好多的思维。或者我换个角度去说吧当这个股票成为了人人皆知的股王的时候它就会很大的概率进入到了第3个阶段这个我举个例子就像是2021年的 Tesla 当时候它也是一个人人皆知的股王当时候Elon Musk 非常的火包括买了他的股票涨了非常多的 ARKK 也是非常的火，当时候也是吸引了很多的散户进场。结果后来是跌了多少？对
我记得是400多跌到100多，对，跌了75%哦，所以跌了3%哦。当然现在它是另外一件事情了，它又重新回到了第二阶段。我记得去年拍 YouTube 的时候，你说你告诉我特斯拉又进入了第2个阶段，对，所以这个但是要中间等了好几年了。而如果你不会看的话你可能在2021年的高位进场，结果它2022年、2023年，甚至是2024年年初的时候它还在是一个调整的时候。所以总结一下，就是有更好的选择了，是不是？NVIDIA 的话，不代表它不会涨，只是跌的可能会大一点或者是涨的时候没人家涨得多。OK， 还有什么那最后如果你现在我再来补充一句，这个是尤其是今年的今年呢我观察到现在的市况你要在这个股票市场当中赚钱的这个难度已经是要比去年难很多了可能在去年年底的时候，你会发现，原来我投资股票赚钱是这么容易的呀可能我买了一个股票放了2-3个星期，你看到它已经涨了30%、40%，好像是非常简单的但是在今年开始呢，你会发现股市的波动性会大了很多，赚钱的难度也会比去年难了很多所以呢如果你是想在今年也能够赚钱的话这个第一点，你可能要装备一下自己了，因为去年那个非常轻松的那个投资的环境已经是改变了所以我们要提升一下我们自己，我们才能够在这个2025年生存下去，然后再跑赢大势。OK， 好，收到。OK， 那有没有一些投资你觉得是在2025年是一个零风险的投资并且是能够有非常丰厚的投资回报呢？那肯定是投资自己脑袋了没错。好，那如果你是想在2025年里面避免成为那个韭菜输钱并且是想赚钱的话，跑赢大势的话真的这个课程我们是非常推荐你们去上的当然更重要的一点是这个课程呢你们是无风险的，可以去跟我来学习我们在下面这里呢有一个信息的保证。2025年的主题就是要去风险，对吧？去风险。所以呢，我觉得最大的风险就是大家不懂的话只是听了个号码去股票市场里面，这是最大的风险。就算那个股票是好股票你在错的价位买，错的价位不肯走或者错价位走也是这是最大的风险所以2025年主题是先是去风险所以呢我们以前也没有这个疯狂的这个一个保证现在是保证你来上3天的课程这个整个课程3天之内报了名的3天之内，如果学了不满意的话跟我们提出来，我们是全部的钱退给你所以这个叫零风险了，对吧？学到的东西，这3天内学到的东西是你的，我们 extra bonus 送给你的这个礼物是你可以收下来的 ，OK？ 但是呢，这个课程呢是零风险的你所付的钱我们很有信心了，因为我们看过 Rich 的那个课程，21天的课程是越后越精彩所以我们很有信心给大家这因为大家不了解我们嘛，刚才有一个人问我们有没有资格来给大家意见教大家怎么做决定对吧？所以呢这个问题非常好Stephanie 所以呢我们是给大家零风险来看看我们是对自己很有信心的，但是呢我们也是让大家不了解我们的话就可以零风险来看一下，好吧？好，这个当然这个大家有兴趣就去报名了那最后呢我想给大家说，今年为什么这个股票难玩不光是股票，工作也会钱越来越难赚，做生意的也好，打工的也好，钱是越来越难赚。无论你是在美国本土或者在美国以外，特别是在美国以外赚钱会越来越难做老板赚钱难了，打工的也难了。OK， 所以除了刚才所说的 AI 之外，另外一个很关键的就是关税，而这个关税一定会有报复的 retaliation 报复的政策你给加拿大加关税，加拿大也会给美国加关税这个中国也会报复，墨西哥也会报复，对吧？所以我不知道，不保证有一天
中国对苹果手机、特斯拉啊或者 General Motors 的汽车等等等等有什么这个税务上的关税啊，那当然也会影响这些股价啊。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关税战啊影响是很深远的。第一个，全球的经济都会不好。美国啊，看起来可能会好一点，因为那些企业搬回美国可能会好一点，但是也会引发其他的问题，比如说通胀啊，利率高啊，走高了，或者国债的收益率走高了啊，这个问题先不讲，对吧？但是对美国以外的国家的话，这些出口少了，或者企业搬走了。失业率上升了，对吧？中国大陆当然是这个美国的目标最大的目标啊，但是台湾呢，包括马来西亚啦、日本啦，都会受到影响啊。这个经济学101最基本的经济学就是合作。globalization 全球化通过贸易是共赢的，大家专注自己所长的 comparative advantage， 自己所长的，对吧？美国最擅长是印钞票，美元很值钱啊，它可以印钞票啊。但是呢，当美国不再出口的时候，不再进口的时候，它其实是不再出口美钞了啊，出口美钞少了，全世界的货币会跌下来，会供应少了啊，所以全世界经济一定会受大的影响。OK， 美国本身也会受影响啊，所以呢，经济一不好，就业就少了，而美国本身通胀会直线的上升啊，其他的地方会有通缩。这个通胀就跑到了美国了啊，其他地方这个产能过剩可能是通缩也是个问题，但是到了美国通胀也是个问题，通胀上去了，美联储降息就少了，美国国债的收益率就上去了啊，从而导致美元会强劲，美元强劲使到美国的出口更加没人买啊，所以呢这个时候。美国其实也会受影响啊，所以美元涨了之后，整个资本市场，特别是美债的收益率涨上去之后，整个资本市场都会受很大的影响。资本市场包括楼市、股市、债市都会有很大的影响。所以这个一方面是经济，另外一方面是国债的收益率现在涨了不少了，对吧？这是直接的影响一个股票的怎么去估值 valuation 估值。所以在两个不利的因素底下，资本市场是比较波动的啊。所以从基本的因素，我也是跟 Rich 的技术因素看出来一样，今年要股票市场赚容易的钱的话是难很多了啊。所以这个也是给大家来做一个参考啊。那卡帕之前我记得在虎年的时候，你当时候讲了一个股票啊，中海油，我记得之后呢是涨了2倍多啊。那你在龙年的时候，这是在港股下跌了一半的时候，它涨了2倍啊。那你在龙年的时候，你的表现又是怎么样呢？那龙年嘛，我们看一下啊。刚才有一个人问我们有没有什么资格讲给大家听 ？Rich 去年也是跑赢 Nasdaq 2倍，是不是啊？你是买美股跑赢 Nasdaq 2倍，那我是买港股的啊。去年年底的时候我在跟 GMT 的那个一些同学做分析啊，这个2月9号。看到龙年开始的时候做了一些分析啊，很惭愧，不是每一个都涨啊，比如说众安没涨还是跌的汽车之家涨了一点点，对吧？但是整体来说呢，也有一些是赚到的比如说和赛是从当时的我其实当时买的时候只有3.3块后来已经涨上去了3.9块的时候给大家分享的，因为跌下来的时候跌的是很少是很快的一点点，很少一点时间我3.3块当时买的那现在已经15块16块那美团当然当时已经跌到了每一次大家都来问七爸爸可不可以再分享一次美团你的看法大家都是怕得要命，对吧？当时是67块现在是150块左右所以67到150也是2倍半，2倍半了2倍多了所以呢这个我觉得还算是可以了所以呢勉强的跑赢恒生指数不到2倍了，
就是跑赢不哦，到2倍了，惭愧。所以刚才那个同学说，有没有资格叫人家没有资格啊，所以大家听听我的意见，作为一个参考就算了啊。我的意见不是买卖建议，因为真的是不值得大家来做一个买卖建议的，绝对要独立思考，好吧？你跑赢了这么少一点点，惭愧。OK， 那今年呢，我觉得啊，大家想不想知道啊？没有人想知道就算了。OK， 今年其实我觉得就这样。这个我在 GMT 上个星期五就2天前我分享了5个股票，今年我觉得真的很难，真的很难。我看了这么多，做了这么多的研究，只有5个股票我觉得直播率是高一点的啊，其他的都不高啊。所以你说刚才有人问要不要买中概股 ETF， 绝对不要买，因为整个中概股 ETF 美股也好，中概股也好，整体来说比较难玩比较难玩。OK， 风险高，回报可能低特别是这个整个中概股的 ETF 里面有一些股票，我觉得是不值得买的绝对不值得买的。OK， 所以呢，整个股票市场里面我看到的港股中概股我就不看美股了，因为美股是 rich 的那一个范畴在中概股和港股里面我只能找到5个，所以不多。好吧，只能找到5个然后我也是能力很低，这5个里面如果有3个涨的，我就很开心了，就这样希望涨的比跌的多，我就很开心了，因为今年是很难玩的 ，OK， 今年是很难玩的，所以呢，这个5个当中能涨3个已经可以了，我是没有什么大志的所以大家千万不要真的有兴趣的话，可以进来 GMT 听听我对这5个股票为什么我看好他们的具体的分析，包括他们有什么风险全部听完之后你再做独立的判断，这会好一点因为我怕给了你一个号码之后，明天就买了，这是很危险的。好吧 ，OK 那其他还有什么？我们看看今天有好几个已经够1000人了哪一个最多人想知道的股票？我看到有人要求新年要讲2个股票，葵花宝典价值满满不用自宫的，讲了这么 OK， 哪一个股票 Palantir 有人说 Palantir YINN 中概股 ETF 刚才也讲过了还有什么中概股不好ASML BABA 美团Comodex ASML Tesla SMCI 美团好像美团多一点，中芯国际海通证券阿里巴巴有2票，百度小米1票，台积电何赛好像有何赛有几票？何赛很多票，没有一个人来的，这是一个人的一个人问了好几次何赛巴巴多一点 OK 巴巴阿里巴巴最多 OK 好，那我们就讲阿里巴巴了OK 阿里巴巴好像是我讲的是不是这样阿里巴巴呢最近涨上去了原因也是我讲的，就是中国的 AI OK 阿里巴巴也是在搞 AI， 而且它的 AI 跟 DeepSeek 是有共通点的，就是 open source开源的那开源的一个好处呢，就是在整个生态圈大家一起来开发，所以学习的过程当中会快一点，成本会低一点但是不好处呢，就是因为没有钱赚，所以呢可能这个缺乏了整个配套设施，因为这个商业的活动还是靠这一个趋利profit driven 对吧？你越多钱赚去这个开发的那个力量就越大所以我们用一个简单的例子来说在80年代底90年代初我学 engineering 的时候，我学大学的 engineering 的时候，当时 Microsoft 的 DOS 是垃圾，Microsoft Windows 是垃圾当中的垃圾 OK 当时呢我们在工程学院里面用的都是 Unix， 后来Unix open source 免费的后来呢也有人在 Unix 的这个基础上开了个叫 Linux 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Windows 应该全都听过了对不对？结果就是Microsoft Windows 赚了好多钱Microsoft 到最后
这个成为了今天的 Microsoft 啊。Linux 的公司是哪一家我们都不记得了啊。所以我个人觉得，如果时间 fast forward 很大的一段时间的话，AI 绝对会改变人的生活啊。那现在的 DeepSeek 出现呢，我个人觉得是大语言模型整个来说还在刚刚开战，在刚刚开战的里面谁是最终的赢家不知道啊。以前是在中国是百度略为领先，在美国是 OpenAI，然后就是 Google 但是现在大语言模型好多了，越来越多了你的技术今天你好一点，明天它好一点 ，AI 来学 AI 是很快的，我们可以看到 DeepSeek 学了，我不知道他学了哪一家，对吧？2个月、3个月就可以迭代的超越阿里巴巴最近有一个这个它的什么文什么东西出来 ，OK， 那 Q 文出来那但是呢，阿里巴巴出来之后有点误导它是比 DeepSeek 的 3.5 厉害，人家已经到 R1 了。他说阿里巴巴那出来是比 3.5 出来但是呢也引起了股票市场股民资金的追捧，所以阿里巴巴最近是涨了一点我个人觉得阿里巴巴唯一的亮点就是淘宝和天猫，但是淘宝和天猫的竞争也是比较大的这个京东也是也现在京东活过来了，拼多多厉害的不得了的拼多多，对吧所以这个整体来说阿里巴巴面对的这个竞争不太乐观。OK， 我再说生意方面股价的波动就看老美这个外国人不懂什么腾讯啦，腾讯外国人懂这个外国人不太懂什么小米啦，还有什么其他的公司不太懂什么快手不太懂，对吧？所以呢，外国的资金想到中概股、港股，现在China， we must go to China， 肯定会买阿里巴巴，所以阿里巴巴的股价波动更加取决于这个世界各地的外国的资金是怎么样看中国的市场。如果外国的资金看好了中国的市场，他们要回到中国来go to China 这个配置中国，对吧？在这个情况下，阿里巴巴股价肯定是其中一个火车头，因为人家买的话一定会先买阿里巴巴但是如果说是基本面的话，这个比较平庸，只能说比较平庸。就算淘宝和天猫它是有它的竞争的这个先发的优势，但是现在也不断的被这个拼多多还有快手啦现在的那个shopping 的模式消费的模式是改变的太快了包括短视频啦包括直播带货啦到了阿里巴巴自己也很强这个直播带货也很强，但是它现有的60-70%的一个市占率，以后我觉得只会被人家分掉一点我个人没有持有阿里巴巴，就是一个我对阿里巴巴的看法了，好吧我个人没有持有不代表它不会涨只是我这样的看法最终今天时间也是差不多了感谢大家的参与和支持今天很好，超过1000人了我们也希望大家在12年真的是赚到钱首先要去风险我们刚才说在低风险不要输冤枉钱的情况下赚到钱我们每年都说恭喜发财恭喜发财，讲了是不是就发财了？我们希望今天的1个小时的直播真的可以给大家来一些实在的一些内容，实在的一些材料，让大家12年发大财我们下一次直播再见谢谢大家，拜拜报名了有最好的投资还是无风险的投资，就抱自己的脑袋的学习了好，再次感谢我们这个下次直播再见。